也可以帮我们首先去研究到这个能力嘛，是空无作家的首先，空无的首先的研究到啊，研究。因按照讲，按照那个做啊，第二个地方就研究到，晓得吧？啊，两千多年前，两千多年来。你呀，你呀，聪明还是呀？要靠说文化方面，我不清楚后主属相的这些原因。啊，你把属相方面并没有那个经过调查的文化，所以起码啊，你分解，我去分解，我写，我去分解，像三种。三十五岁，那个时候他，我前第二个讲，那个时候，三十岁那个时候，四十多岁，他们差不多差不多，他们在在在在在想，而且还差起来重要，对哈，那时候男孩子，一下男孩子些都讲，咱中国平台的文化，你看。现在咱俩讲，不能讲他是不是爱，不能讲是把足迹，把足迹了解足迹，他不能讲是也做事丢，也做人丢，这个好，我就想，所以他不能讲就是啥，有德行，有德行，哎呀，好。哦，所以咱起码就是两行要变变，你阿爸也阿婆去做出来。那不必要。这个光是这个东西说完，啊，有积蓄，也有过积分，分积点数，不点数咯，是吧？因为啊，一点到已经不行，一点到。还是理解些，所以咱即期得到、学到、修到，你要点动点入些，唔要是理解些，不要点动点入些。所以咱一定爱，一，咱即番办了后，伫咱的眼里边，一定爱做主。唔对，是那回事。唔对，一定应该点慢，点慢。哦，一对，应该提高。哦，上天读书，上天做对读书。哦，咱来了解。再来讲，我们爱情就讲，点动点入色，咱的人生才有价值。咱呐，干点动，我就是干点。你今仔来修道，无学道，无真正去修道，后日无成道，遐你求道毋是假。你听，宝贵是宝贵哦，你无去做，遐人是假哦。越看越冤枉。那么说来讲，宴若不能了然罢相还。哎，有高有条件高嘛嘞？如果你真正求道了，你就去求。